这个是完整的。这个图案的从造型还有它上面的那个字谜上来看，这应该是那个温伯利土伦手枪的那个子弹。这个就是那个火炮的炮弹引擎。这是最为沉重的一次水下考古，在中日海战中沉没100多年的定远舰，终于在山东威海被找到。当船上遗物被成功打捞上来后，所有人都不由得为之泪目。在定远舰上究竟发现了什么？这艘号称永不沉没的战舰，在当年发生着怎样的故事？此次发现又将会给我们带来什么意想不到的惊喜？感兴趣的老铁别忘了点赞加关注，长按点赞3秒还能触发神奇特效。接下来就让我们一起走进定远舰的水下考古。2017年考古人员根据史料记载的有关定远舰爆炸搁浅的方位，花费将近一个月的时间，仔细的用仪器扫描了整个山东威海湾，终于在刘公岛东南海域锁定了定远舰的沉没位置。在国家文物部门的批准下，抽调各地水下考古经验丰富的精英，开始对定远舰的遗存进行提取。2020年水下发掘工作进入到一个非常关键的阶段，不同于地面上的考古工作，海水扰动、抽沙导致的海泥坍塌以及水下能见度非常低，都加大了文物提取工作的难度。此外还要求水下考古工作者具备专业潜水技能和抗压能力。通过艰难的探方和观测，最终确定定远舰残骸大约埋藏在水下4米深的地方。为了清理泥沙提高可见度，考古人员手工制作了一套抽沙设备，上面有3根管子，一端通向水下的发掘区域，另一端通向漂浮在水面上的方形装置。利用船上的发电机将文物遗存附近的泥沙不断从水中抽出，通过方形装置上的过滤网进行筛选，争取不遗漏任何微小的文物。抽了一上午的泥沙，考古队终于有了一些收获。他们将过滤网中的文物提取出来，在里面发现了大量的弹壳和拉火管。据相关资料记载，定远舰配备有3具14英寸鱼雷发射管、6门37毫米哈奇开斯5管速射炮、首尾各不止1门克鲁伯 C80 型后膛架退炮。拉火管就是引燃发射药的装置，每开炮一次需使用一支拉火管，这意味着每发现一支拉火管，定远舰就曾向敌人开炮一次。这些珍贵遗存的发现仿佛能窥见当年那场中日甲午海战的悲壮和惨烈。由于水下文物长时间受到海水的浸泡，所以在提取出水后要立刻对文物进行初步的保护工作。虽然出水了部分定远舰留下的历史遗存，但考古人员并没有收获的喜悦，内心反而十分沉重。那段屈辱反抗的历史仿佛重新呈现在人们面前。然而大家最为关心的定远舰本身还没有找到，利用现代科学技术以及考古人员的不懈努力，水下探测终于有了重大收获。那么定远舰当年究竟发生了什么呢？是这个啥的？这是通风管呢？通气管了吗？通风管肯定是，肯定不是炮管啊。通风管。在甲午中日战争中沉没海底的定远舰终于在山东威海被找到，然而船上一件被打捞起的遗物却让众人在瞬间泪崩。这件神秘的文物到底是什么呢？让我们把目光先转回那段沉痛的历史。1868年经历明治维新的日本企图侵略中国的狼子野心开始暴露，李鸿章认为日本迟早会成为大患，便建议清政府大力发展海军，于是一支海军舰队北洋水师诞生。光有海军还不行，还得有装备。由于当时清政府非常腐败落后，不得不耗资140万2白银委托德国福尔坑造船厂制造，一艘全钢装甲舰定远舰顺利诞生。这是一艘排水量达7000吨的一等铁甲舰，凭借当时的炮弹根本就击不穿这样坚固的铁甲。这艘亚洲第一驱舰也被称为永不沉没的战舰。就比如在1894年于黄海海域爆发的大东沟海战，定远舰即便被日本舰队的炮弹击中160多次多处部件失灵，但北洋水师的将士们仍拼死战斗，最终将日本舰队暂时击退。在光明的君子也耐不住小人耍阴招，输不起的日本竟搞起了偷袭。在威海卫保卫战中，还未出海的定远舰被日本鱼雷艇击伤，即便如此，定远舰仍作为水上炮台持续奋战了5天5夜，直到日军占领清军炮台并用暗炮击中这艘永不沉没的战舰。最后在敌人的包围下，北洋舰队为了免遭自敌而选择自爆，定远舰以最悲壮的方式匆匆告别了历史舞台。然而可恶的日本人却并不打算就此放过沉没的定远舰。在19世纪末，一艘铁甲舰不仅代表着强大的武力，更是直接的巨大财产。所以在甲午战争结束后，日本对搁浅的定远舰进行了长达1年的拆卸工作，舰体铁甲被切割分块运回日本，连船上的煤炭木材都没放过，甚至还将定远舰炮弹等放置在日本海军，目的作为展示和炫耀。
也许正是因为这样，定远舰的出水文物寥寥无几。幸运的是，经过三年的水下探测，他们终于找到一块重达 18.7 吨的神秘物体。专家猜测，这很有可能是日军拆解定远舰时意外遗留下来的，最终躲过了背井离乡的命运，而它也成为甲午海战的关键证据。在甲午海战中，由北洋水师率领的13艘主力战舰全部参战，沉没6艘，搁浅1艘，被俘3艘，其中镇远舰还被掳走编入日本舰队，甚至保留原舰名以示侮辱。2020年9月16日，打捞定远舰铁甲的准备工作正在紧锣密鼓的进行。就在大家满怀期待想将它打捞上来时，意外突然发生了，受风浪影响，一根钢缆被崩断，起吊工作只好暂时终止。原本打算奋战到黑夜的考古人员只好回岸等待起吊机的修复。第二天，考古人员决定重新清沙，再试图进行提取一次。另一边，钢缆也正在抓紧抢修，考古人员早已做好了准备。历经长达10小时的努力，随着锈迹斑斑的铁甲被一点点提取出水，沉没125年的定远舰终于重见天日。这一时刻令在场所有人激动不已，却又热泪盈眶。它看似是一块铁甲的残片，但里面记录着真实发生的历史，不仅有国人的自豪，也有国人的哀叹，更有国人英勇不屈的精神。而这一天也正是甲午大东沟海战的纪念日。在残酷的战争面前，人是渺小的，我们并不知道在定远舰上有多少北洋水师的英魂沉睡在海底。唯一能确定的是，有位将军的英魂一直都和定远舰残甲同在，那就是定远舰的管带刘步蟾。大东沟海战后，刘步蟾接替受伤的丁汝昌，成为中国海军的主要指挥者。定远舰是他亲自从德国接回的，也是他忍痛下令自爆的。狗丧舰当自裁，刘步蟾的确用生命践行了自己的誓言。或许这块定远舰铁甲也在守护着这位坚毅不屈的将军英魂吧。就在打捞铁甲的不远处，有一艘按照原比例复制的定远舰被静静地停放在刘公岛岸边，向过往的行人讲述昔日的辉煌和哀伤。落后就要挨打，几百年来我们深刻体会这个道理。现在的中国正逐渐走向强大，以前的屈辱也绝对不会再次上演。古往国耻，振兴中华，只有每一位中华儿女铭记这段历史，我们的国家才能在不断建设中变得越来越好，并创造出属于华夏民族的辉煌未来。大家对此怎么看呢？可以在弹幕或者下方评论区进行讨论。好了，今天的视频到这里就要结束了。如果觉得本期视频还不错的老铁，可以点个赞或者关注，我会持续为大家更新的。如果有说的不好的地方，也可以在弹幕或者评论区告诉我，让我们下期视频再见。